接下来看是嘉义县的野鸟协会理事长陈建华，伊开车经过着第三线的街路段，观察到伫咧路边有八哥互相颠搭来烧这地盘。陈建华表示，白尾八哥是属于外来种，伊唔惊大声，真介意以这个电火条作为遮吓，而且个性真歹，已经严重压缩着本土种八哥的这个生存空间，所以伫咧嘉义地区已经真少有本土种的八哥。台湾野鸟协会理事长陈建华，路经第三线德佳路段，观察到路边的八哥互相缠斗争地盘，影片上传社群，看到两只鸟啊，悠然是唔惊人，就在路边就拍起来。理事长陈建华表示，白尾八哥是属于外来种，经常生活在闹区。道路中的分界道，经常也看到伊的身影。伊唔惊声的骚扰，特别介意用火炬灯、电火条来做伊的手。这两只白尾的八哥拍甲真激烈，咧争地盘。陈建华表示，相对的影响到本土八哥的生存。近几年来，差不多是真少看到本土的八哥。本土的八哥的鸟嘴甲脚的部位是较属于，离外来种有白尾之外，伊的鸟嘴甲脚拢是橘黄色。细心新闻蔡明东，甲伊观察用报道。